华山我5升，赚油钱，第9批能不能赚？必须的，保持皮，保持皮。啊，你担保了，担保啊！如果挖不到，吃他几个香这些5根，5根。哎呀，有意思，看这老板儿呀，走，去看看现场怎么样？保持皮，指认现场了，你看，就在这里个人。对，就这里还有下面一张，是不是？这张呢？感觉也不太软这个柿子。往它的开高，痛了，太紧张了，哎呀，软柿子。哎呦，有花，我靠！哦，烂了，瘪掉。瘪掉。这不是就烂了吗？可以，瘪掉一点。肯定不止这一个。放下来那个是。这个只是开胃小菜，在窝里面。我愿称之为世上最软的一个柿子啊！还没揉身就挖到了，那你不能难度提升一点啊？这一点都不符合我的身份嘛。进去看看。喂，兄弟，哎，这里有个。我靠！看到这个是什么没有？硬的，绑硬的那种。稍等，不要急啊！炒戏才刚刚开始。来，一捞一个不吱声的那种。哎呦，能听到响声啊！我靠！哎呀，再挖开！这我几手了，这边还有，再开一个新项目，还是挖到了，看，哇，这都是是不是？不计小六，何以成家汉？一人干活3个金刚呢。第一窝几手了，还是上了几个小卡拉米呢？不要急，这只是开始，这只是肉身，你看。有几窝？你说有几窝？有5窝，有5窝个人。狡兔的只有3口，你竟然有5窝啊！我不是狡兔。稳了。看这里是什么？但不是我们的专业，我们只是挖5升。大工程啊！看看，又是个大工程。这个肯定很深啊，这个窝。要不回走前面去，先去把那边稍微那个点的。想这么吃，不影响挖得走。挖得走吗？这儿还有。这些都是香。周边都有香。小菜。这个是真的。来，光它的。真的香。有多深这个硬挖出来。来，开高了，硬挖。这个跟比较挖一个井，它挖得到，应该相当深的。Brighter than the moon. Brighter than the moon. Brighter than the moon. 哎，通了吗？通了。老虎了，这么深呀！哦，这个汉堡背脊，做个窝做这么深，我捞一下，能不能捞到？哦，不行，得可靠，这做一米太窄了。来吧，大窝子，刚刚那点挖通的哈，现在我挖这边，青这边也有挖通掉，领着的应该是。超级大河这种。哇靠，全是这种啊！就是第1年。
太太长，比掉了，不是低，你比掉了。比了吗？嗯，今天有活动。来放你们进去看。来来来，我操，兄弟，这么大的雾，没得吗？怎么长了这么多五灵参的根呀？啊？长那么多根子了吗？就是啦，应该有噻，那么好的根子。会不会在土里面？会不会掉到土里面了？有。你是模样嫩的吗？好多。哇靠，根相当之多啊！这也有。太离谱了。展龙。这我挖完掉了，要是去你挖的话就直接吃麻了，大得很啊！这菜的啊，有这么一个叫什么？乌口牌五灵参，谁会一个？啊，2个呢。吊着呢。哎呀，应该希望不大了。撤退，再去干一窝，这波都停了的话，这个坑有点深，一会人掉进来呢。哎呦，哎呀，太神奇了！哎，找到它进了几种，没烂。这都烂掉了嘛？那这儿。哦，那里还坏了一种，这它应该是吧？上次我在这儿敲过一朵。哎呀，你看五灵参挖不到，几种不就来了吗？直接来给你们表演个洛阳铲挖几种，当谁敲几种？拿下。来，哦，哎，这是这个。还可以，这种，说不定中间都有可能有点儿。这种不能哎，稳。中间已经烂空了，硬的嘛。可以吃。来，塞去。这个地方的香，这老表说是灰色的，那现在这段时间高温，对不对？北，好多北。哎呦，好多白叶，要不光它的这个应该不会太深。就这个。都挖吧，挖完这个再看。先挖这个。挖的五灵参，他们也发现几种了。这地方。哇！哎呀，神奇啦！对不对？这一看是个高场圣地。我靠，牛逼！相当哇塞嘛！哇，嫩得很哈！可以加场了。无头晕啊！放弃了这窝，再去干另外窝。第四窝，这个地方长得很茂盛。就怕这里深啊，这里想到挺多的。就在这儿一坨。这点应该是。哎，这一坨。干，不然天要黑了。又是个大工程，这我是肯定有我的，因为想很多，但应该也是很深。你看我们这个打金师傅，起步价，相当卖力。先干3米3再说。先看3米3再说的，先挖个3米3就不行，是不是？哦。哎呀，休息一会，让他干一会，就通了。哎呀，软柿子，才几十，才60-70公分嘛。通了。来，一捞一个不吱声。操，不是吧？这一窝才几十公分，应该是哦。这个已经烂掉了，黑色的，你看嘛。这些啊？没事，再掏开。靠！又烂掉了。又是人到洛阳花时间，骗我来时不逢春，把全部掏开看，估计希望不大也是。现在有请我们包吃皮先生啊，也大家也可以叫他四川特能涛啊，进去讨一下看看。我是失去信心啊！人一时越想越气，个噻啊，老表。
不服气。不服气，你看又来一个不服气的，腿部肝肠寸断，你看，必须要挖到大河才行。又来盘第一窝了，他们说第一窝这个只是一个小副草，没挖到主草，所以说主草还在上面。本着这个不给人生留遗憾的原则啊，再干他1米合法，是不是？来，再盘到你们服为止。简直难以置信啊！还真的刚刚还真的没挖到主草，你看。哎，不对，还有北极呢里面。啊，没有，没把完的应该是。应该是。奇怪了，这个怎么还有北极呢？光头了，给它杠开了，挖都挖通掉了。来，包吃皮老表，验收一下，满不满意？验收一下。服了没有？啊？服了没有？服了。哎呀，专治各种不服啊！我也听说了，这个叫什么四川挖5连省的这些，全部都被我挖成木料了。他人累累不受我主，他人我啃，累不累无声啊！看别人挖就是好玩啊！不服气还要干，硬是干到挺狠啊！也不算空军哈，啊，不算空军。实验做作业。自贡站怎么说啊？挑战不算成功，也不算失败，起码挖了几个卡拉米。下一站去哪点？泸州，下一站泸州啊，继续干。继续干，不服。